大家好，我是日本驻华大使徐秀夫。首先，我祝各位虎年大吉，春节快乐。今年恰逢日中邦交正常化50周年，是值得纪念的节点之年。在此，仅向在50年前决议恢复两国邦交、奠定两国关系基础的日中前辈们表示由衷的敬佩。在这新的一年里，重新回想当年的前辈们的精神，大力培养日中两国人民的互谅互信，祝朋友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